到的就是巴智仁波切讲的，特别讲到就是修行人然后就是出家中就是要丧失一些那个生人的，尤其丧失和诸生人是慈悲心的尊主，所以就尤其是上司以及那些僧人们来说的话，应该是慈悲心的尊主，也可以这个里面就像那个巴智仁波切现在这样讲的那个方面来说的话，就这边可以加一个应该是就可以。然后就是然而如今有些丧失僧人无有丝毫慈悲心，所以他们看他们的这些行为来说的话，好像一点慈悲心都没有的样子，对众生造成的痛苦比在家人还严重。真正到了佛法末期，已经是将十路罗刹作为供养的处的时代了。往昔我等大师释迦牟尼犹如土托一般，舍弃了转轮王的王位而毅然出家，因为他这样出家修持，最终的时候也是入了佛国嘛。但是当时释迦牟尼佛世尊与见数阿罗汉众全部是手托钵盂，持主西藏，徒步前去化缘的。非但其眷属没有骑马骡子，而且世尊也未曾乘起过一匹坐骑，是因为世尊想到令众生痛苦不是佛教的宗旨，否则世尊怎么会想尽办法而得不到一匹马骑呢？可是如今我们有些僧人去俗家做金赞等佛事时，传统一头老犁牛的皮孔后，再插入一根粗壮的尾毛绳子，僧人骑在牛背上，两手用力拽绳子，每拽一下，老犁牛鼻子都疼痛难忍。他逆向行转，僧人就用鞭子使劲抽打他的臀部，他疼痛难忍而疾驰奔跑时，僧人又拽住缠臂的绳子，他疼痛难忍而停在原地时，僧人再连什么鞭打是吧？这样轮鞭不断，最后犁牛身体疲惫不堪，内心极其痛苦，并且从每个汗毛孔处流出滴滴汗水，伸出驼蚤般的舌头，无力行走，发出呼呼的疲惫喘息声时，主人认为现在这头老牛不肯好好的走，便生起嗔恨心，用鞭柄棍棒猛击他的屁股，因嗔恨心用力过大，而使折成两段。他拿在手中的这个棍棒已经断出两段了，他将折断的棍棒插入腰间，又捡起一块坚石从牛什么鞍上转过身，捶打骆驼老羚牛的脊背。这些都是以相续中为身体少许大悲心所导致的。这时我们专心意念，那头老羚牛就是自己，观想自己的背上承受着难以支撑的沉重负担，鼻子有绳子穿着，臀部被鞭子抽着，肋骨被脚盾钉着，前后左右全部是疼痛的感觉，而且没有片刻休息的空隙，还要爬上高坡，乘下陡地，
渡过大河，越过平川，连吃一口食物的空闲都没有。从早晨日出到傍晚日落，在不体验中来来去去，感受什么？最大的什么？艰辛劳累，痛苦饥渴。如果这些痛苦落到自己的身上，一定会升起难以忍受的强烈悲心。那么这个部分来说呢，就是相当就是一个人使用牛跟马来作为交通工具的时候，尤其是牛，那么作为交通工具的时候，牛跟马的性数不一样，牛就比较那个动作比较慢嘛，所以就是抽打的几率就更多一些。然后这个方面来说呢，藏地都是有一些这些个故事。然后当然就是在任何时代、任何环境里面，就是这些出家中、上师、修行中这些修行人这些来说的话，也是有各种各样的不同的。那么就也并不是说所有的人只是穿上衣服、出家衣服就马上他就变成了菩萨那种。那个有的时候他骑在牛的身上，就心比较急的时候，那牛不好好的走的话，他有赶上那个要去那个帮人家修法的那个供得主的家里，然后在路上耽误时间的时候，那他就做这些的动作。但这里面讲的就是有特别的，就是相当就是最主要巴遮仁波切讲的就是，并不是说用这些交通工具是非常的严重，但是并没有感受到这些的这个众生的这个痛苦的方面。那就像巴遮仁波切他自己的话，那就是行走在藏区的任何一个地方，但也是有骑着马的这个，或者是这些带着眷属带着那些行囊很多的那种东西的那个故事是非常非常少的。所以一般都是在像一个乞丐的行为一样，到了哪里就是就相当就是用吃的跟用的也是相当就是托钵的那种形式的，然后到了什么地方去哪里都是很那个低调的，然后就很多人都不会认出是巴遮仁波切。他的身上的这个衣服也是只是一个很普通的那种羊皮的袄，就是一个大的那种羊皮袄，然后也没有穿，好像他的所有的故事里面听起来也没有穿什么真正的那种出家人的衣服之类的，所以很多人都认不出来他是巴遮仁波切。然后到了哪里都是一样的这样，那就是他就有些地方到了有些地方，那好像很多人认出来的时候，他就不会待在那个地方，就换其他的地方去。他修持的时候这样的，然后他利益众生的时候也是一样的。到了哪里，他就是到了一个地方，想要对那个地方进行一些弘法这些的时候，相当也是被提前邀请过的，或者是到了那里，然后就是很多人知道了他是巴遮仁波切，然后呢就是要跟他请法。那么这个讲法的时候，他就是坐在高高的法座上，因为所有的这种传法的上师们都一样，平常就是讲课讲法的时候，坐在法座上呢，就是提高法的重要性，尊重所有的传承上师跟尊重佛法的一种方式。那现在的一个情况来说的话，又有很多的上师，如果是做个开示这样的时候，好像大家都觉得坐在比较平起平坐的那种是会比较好的，或者是相当就是用一种就是大学的这些教书这些怎么实践的这些学者嘛，作为那个演讲的这种方式，好像就是今天如果是传法的上师也是做演讲的形式这样做的时候，大家觉得好像是最好的那种想法，也是很多人会有的。但实际上这些来说的话，就并不是什么好的想法。那么过去从佛陀到所有的传承上师们的最主要的这个坐在高高的法座上的原因，不是为了提高自己的地位，是为了提高法的尊重感，然后就是在世世代代的传承上师们对传承上师们的尊重。
所以这个方面来说了，就又是不一样。那么巴州仁波切也一样，除了在讲法的时候以外呢，他都是到了那里都是坐在最低的地方，而且是平常都是任何一个人都认不出来是巴州仁波切。他可能是就是一个朝圣者，一个行者，普通的一个行者，就是这样的一个行为。所以很多的时候都是他有一些参加到一些僧人修法的时候，他也到了那里，但是他做到最下面的。那有一次呢，他就又到了一个家庭里面，就是有人往生了，然后呢，就是那个家庭就是请了好几个出家人，然后就有一个上士，然后也有好几个僧人在一直不断的在那边念经。他也到了刚好到了那里，他那个供的主也是一样，就那个时候刚好他们家里有人往生了，在做七的过程当中，那个时候呢，就是又到了一个那种朝圣者，一个修行者，他们也很欢喜，然后他也请到一起去，然后他也在座着那些僧众一起，他们去进行供养。然后供养的时候，他呢，巴智仁波切就看到了这个僧者的那个灵魂，然后那巴智仁波切也是，巴智仁波切有他心通，所以就是也看到了那位上士在想什么。上士一般念经，一般就是想这个家里就是有一匹很好的马，那今天他们应该会供养我这匹马，会这样想。然后西藏呢，就是有人往生的时候呢，家里呢把所有的钱拿出来给供养的，没有什么金钱什么，但是牛马里面呢，就是会选择最好的马，就是供养上士，这是一个很传统的。他就想这个，然后另外呢，中间也有一个那个出家众，一个僧人，他就想，他就是今天他们会给我供养一只羊，那可能是那个地方就是应该是已经这样的习俗嘛，他就反正就是他就是念经的过程当中就想到了这个事情，那这两个都巴智仁波切知道了，然后巴智仁波切就对王者做了超度，然后呢，同时那这个念经的这些僧众里面，也有一个人呢就比较特别的，就是整天到晚就是他就一直对这个王者，就是把很大的慈悲心，一天到晚他心里面都是对这个往生者发大的慈悲心。但是这些是3个人的想法，还有一些其他的僧众，但是他们就是可能是正常的，就没有什么吧。但是巴智仁波切后来说出来，就是说，上士呢，就很贪，所以就贪之上士得了一匹马，然后慈悲的僧众好像是得了什么，就是，然后真正的度化亡灵者得了1碗3奶，他就是刚好到了那个时候嘛，就是要供养他们吃饭的时候，巴智仁波切到那边，他也得了一碗3奶，他就喝了1碗3奶，然后就知道了这些人的想法，同时他也是可能是离开了吧，就是这样。但是呢，就是他们不会认出来他是巴智仁波切，他的行为是这样。但是他讲课的时候，讲法的时候，就会坐在很高的这个法座上会讲法。那很多人以前呢，就一起相处过的，然后一起在那个同行过的那些人，就看到巴智仁波切坐在高的法座上讲课的时候，才会忏悔，才会自己就再一次的去顶礼，就是以前不知道，以前认为是一个普通人，现在才知道原来他就是走进巴智仁波切，就这样，然后就巴智仁波切的慈悲，跟巴智仁波切的这个目的性的加持力是不可思议的，整个的藏地没有人不知道巴智仁波切。从这种学问方面跟这个佛教的这种学术方面来说的，那当然就是也有很多的如同巴智仁波切一般的，但是他不光是学术，他的修持，他的这种主要是慈悲的这种流露来说到，就完全就是没有任何上是同样的，没有任何一个就是这人一样的，就是他呢非常特别的，而且是在那个时代，然后到现在留下来的这些都是他自己的，这些肯定是就像比如说那个骑着牛的身上，然后就是抽打牛的，这些都是
那肯定是这些都是事实的情况，他都写在书本里面。那么就是为了要度化我们这些众生啊，所以呢就特别的应该要特别的感恩。那特别感恩的话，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要好好的修持，好好的学习，我们好好的观修，好好的学修，好不好？好，谢谢大家。那我们今天的时间就差不多了，所以我们就今天就课就这样圆满了。自本作为着康着